嗨，大家好，我叫 James， 我是一位 Sound Engineer， 然后我在声音产业这里面已经做了20年了。那今天我要借由回顾我所参与这个动画案子，然后去跟各位解释一下我们在动画里面所做的东西都是使用什么样子的 mentality。OK， 接下来我们要看的就是7点半的太空人。然后在这里面有一段呢，就是爸爸他忘记他的小孩今天要上课，所以老师到门口，然后敲敲门说：“哎，小孩嘞？”那在这里有个很特别的片段，那我们就直接来看。所以在看完这个音效之后，我们会用一个特别的技巧，叫做mouth effect， 或者叫 mouth foley。那这个就是用嘴巴做音效。接下来我要带大家看一下音效是怎么做的。OK， 所以现在我们进入到我们的声音剪辑软体，也称为 DAW。那火箭会分为3个步骤，第一个就是弹跳出去，第二个就是它飞出去，第3个就是它飞走的声音。所以我们先从第一个步骤开始。嘣 ，OK， 所以第2个步骤我们飞出去声音，再来就是飞走的声音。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去用 DAW 里面的功能去做结合。OK， 我这里排完之后嘞，我就要看有什么样子的音效会需要去做一些效果。嘣，这个地方我们可以使用软体里面的功能叫做 Pitch Shift， 去把它降低一点。OK， 我们来结合第2个听一下。第3个我需要加的是 reverb 残响，让它后面的语音可以变得更长一些。这样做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成果。这就是如何用人声来做音效。